日媒近日爆出消息，日本防卫省发表了关于本国电磁炮试射的消息。日本防卫省声称，这种小口径的电磁轨道炮主要用于拦截高超音速反舰导弹和对地对海任务等。和中国相比，技术如何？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迷彩虎，我是虎妞。日媒近日爆出消息，日本防卫省发表了关于本国电磁炮试射的视频。画面看到，日本的电磁炮相比中美两国的电磁炮口径要小很多，大概是40毫米。日本防卫省声称，这种小口径的电磁轨道炮主要用于拦截高超音速反舰导弹和对地对海任务等。日方将继续推进研发电磁轨道炮工作。专家分析，日方建设电磁炮有主次目标2个。先说次要目标，次要目标就是针对朝鲜装备的大量中远程弹道导弹。从90年代开始，朝鲜的导弹技术突飞猛进，现在其新型号射程能够完全覆盖日本国境任何一处，而朝日关系近些年来一直处于紧张状态。主要目标就是针对中国。事实上，这已经是公开的秘密了。不管日本承认与否，早在2007年，日本防卫省的防卫白皮书就已经对中国的导弹发展充满了担忧，认为中国快速发展的东风导弹严重地威胁了日本的安全。这本防卫书详细地介绍了中国的东风21弹道导弹，日方对此表示非常警惕。仅在当年，日本就加强了反导建设，在国内部署了移动式的 X 波段大型 AESA 雷达。不仅如此，随后海军的金刚、爱宕级导弹驱逐舰都安装了新型的标准3导弹用于反导。但是在近10几年间，中国除了东风21弹道导弹，还相继先后问世了东风26、17等一系列射程更远、精度更高、速度更快的尖端高超音速弹道导弹。因此，不光是日本，美国也对中国蓬勃发展的东风弹道家族怀有戒心，放松了对日本的管制。所以，日本可以进一步研发更加尖端的电磁炮武器来进行反导任务。电磁炮全名电磁轨道炮，是一种以电流产生劳伦兹力推动炮弹到达下一个轨道，并且以此类推制导出膛的火炮。此型火炮和其他靠火药用撞针激发炮弹底火推进炮弹出膛的传统型火炮有很大的不同。电磁炮发射就是纯粹的物理动能，不靠任何火药。因此，严格意义上来说，电磁炮就是冷兵器高阶状态的一种。电磁炮仅仅依靠巨大的电磁力发射炮弹，依靠这种电磁力所发射出去的炮弹远高于靠火药推进的炮弹初速。传统的火炮撑死速度能够达到每秒1000米的速度就顶天了，而电磁炮的最高初速一般为每秒3000米，将近是音速的9倍左右。这就导致发射出去的弹头拥有极高的动能，威力巨大，轻松砸爆来袭导弹和重装甲防护目标。电磁炮发射的炮弹因其高初速，最大速度地避免了地心引力对于其弹道的影响，因此这将赋予电磁炮极高的射击精度。4个字形容就是指哪打哪儿。不光如此，速度快也可以极大地增加电磁炮的射程。当前世界各大国给出的电磁炮射程想定为200至300公里射程。以上就是电磁炮的优势。专家分析，日方此次试射的是3到5米长、40毫米口径的电磁炮，该炮发射的炮弹重0.3公斤，发射速度每秒2230米。这种电磁炮可以说是非常的袖珍了。作为对比，中美两国在研的电磁炮口径估计超过88毫米，炮弹重量10.4至20公斤左右。可见日本电磁炮的技术水平距离中国和美国差的不是一点半点。因此，只能用这种火炮进行针对中国导弹的反导任务。不过，专家对此仍表示质疑。现阶段，中国中程弹道导弹如东风21、26等导弹都具备末端变轨能力。现在我方的主力是东风21导弹，这种导弹射程足够覆盖日本全境，而且还是中程弹道导弹。假如日方针对东风21导弹进行电磁炮拦截，日方最远将会在距离东风21导弹300公里的地方开始进行拦截，预测好东风导弹的弹道，并且确立弹着点之后发射炮弹拦截。东风导弹10马赫速度，外加电磁炮弹的8.82马赫速度，
电磁炮炮弹至少要飞行45至46秒，才能命中先前针对东风21设定的预设命中地点。但是由于东风21导弹在末端攻击的时候，要为了防止敌方预测己方弹道进行拦截，东风21将在空中进行不规则、不间断的机动。这样的话，之前预测的拦截弹着点就全部失效了。因此，发射的电磁炮炮弹将因为东风21的机动而导致全部脱靶，那么拦截东风21将无从说起。另外，电磁炮的重量和电力也是值得考虑的问题。美国和中国都是把电磁炮安置在船上的，但是美国始终受稳定的电源技术和重量问题困扰。美军已经暂停电磁轨道炮的研制，中国的电磁炮也未正式的列装部队，因此日方的电磁炮能不能解决这些问题并顺利服役，都是一个很大的未知数。